唯一的错误就不应该把房子租给你们。知名二房东张淑金向房客超收高额电费，还动不动就威胁要对房客提告。去年因坑骗78人，被新北地院依诬告诈欺等罪重判8年2个月徒刑。为避免像张淑金这样的二房东事件再发生。 行政院消保处订定住宅转租定型化契约，应记载及不得记载事项，预计今年6月实施。如租约违反定型化契约规定，得依消保法处最高30万元罚锾。规定包租业者不得收取超过台电夏季电费最高每度金额。以去年为例，每度电不得超过6.41元，避免收取过高电费牟利。房屋是否为辐射屋、海砂屋，甚至是凶宅，房东都要事先载明。如果刻意隐瞒房客可以要求解约。 房屋及附属设备如果不是房客故意破坏，应由房东负责修缮。若要提前终止租约，房东或房客都应该提前1个月告知。如果没钱通知就终止合约，则要赔偿最高1个月租金哦。消保处检任秘书陈新宏表示，新的定型化契约除了避免遏制二房东，也鼓励房东没空管理时，可交由专业代管包租业者协助租屋。 消保处也提醒，如果租约有超过2页以上，最好盖上骑缝章，避免被抽换。签约和交屋过程可以拍照录音，并建议用汇款方式交租，以利后续发生争议时举证。另外，租客发现租约内容和上述定型化契约事项不合，可要求房东修改或拒绝签约。